听说，都已经要把这个打完哎，快点！在这个世界里寻找着你的美丽，你问我为什么我还留下？他们都说自动归，自动归，像成龙，上面还背着一个那个很像葫芦的东西，很像上面有房子的样子。啊，忘记聊天了。叫猫猫。好，我们今天就把这个打完，然后介绍一些东西。屁嘞！真的假的啊？太瞎了吧！等一下，我按错了。我真的会醉啊！我刚才不小心。哦。等一下，为什么输了呀？好，算了算了，反正就算输了，各位也是要一直提升战力的。基本上就是一直去弄。好吧，那今天我主要是跟你们分享我们刚才讲的那一只，很像成龙的那一只。